啊，吃上这顿饭，收拾一下，我要奔赴尼泊尔了，在这边照顾好自己。好的哥，一个人照顾好自己。上次过来吃这个面馆，还是跟大卫他们一起。我这次到了首都之后，真的是，无论走到哪个地方，都能想起和他们在一起的画面，感触太多了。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吃个饭吧，走吧。吃完那羊杂汤哈，再买点东西啊，出发。小哲不来了，小哲说这个原样机我不去，我给你美颜，我给你美颜不完了吗？我买了这个肠胃药呀，拉肚子的咽炎片，包括一些感冒药，我怕到时候到这个陌生的地方吧，就是有药，也好心不慌。那算一下，算一下多少钱？牵挂你的人总会有人提醒你，买点肠胃药在身上不会慌，所以说我就买点药，就水土不服啊啥的，就带上了。看一下买这几颗药多少钱，还是很便宜嘛，是不是？六百四六240人民币啊，就买了这几颗药，还是挺可以的。我给你扫码吧，扫哪？我在这边那个印度药店拿那个疟疾药，因为在这边的话，你被蚊子咬完之后，它是有疟原虫在你血液里面的，所以有的国家它没有疟疾药，所以说这边买点儿备着。拿这个行了，这个要吃四粒，那个只需要吃一粒就可以，一天吃三次。希望永远不要吃上它，但是咱得备上，防患于未然嘛。啊，好，消毒液拿一瓶，洗擦手的。How much? 505。嗯，走了。之前的时候啊，我到这边，我到这个首都真的没啥感受。现在就是离开这个地方了，因为我刚来赞比亚的时候，我第一天落地的地方也是在这个首都，我就到了那个城市，在那边工作。啊，走也是从这边走。啊，虽然说有万般不舍吧，但是也没有办法，还是得走，都是为了生活吧。如果生活足够舒适安逸，谁又愿意颠沛流离，不是吗？一起加油吧，等我啊 ，Let's go。